是我害得你不忠不孝，是我害了伯母。你是一个好官，是一个好人。你本该是天上皎皎明月，绝不是这浑噩世间一介庸碌昏聩的凡夫俗子。这一切的一切，都是我的错。 江姑娘不必如此，一切选择都是张昭所做，与姑娘无关。同舟下雪那一夜，我就该想到的，我明明知道，我明明该提前想到的。张大人，上清观中我问过你，相不相信人有前世？ 你信也好，不信也罢，我曾做过一个梦，梦里面你为世人误解，受尽唾弃，一样的大雪夜，一样的鸣冤鼓，老夫人为子鸣冤，含恨而去，这一切的一切，都真真切切的发生过。那只是个梦。 是我，我明知道你留在通州，会累得老夫人含恨而去，可我为了燕家的案子，还是什么都没有告诉你。你不用再说了，我知道你不是这样的人，不是这样的人。长哲，你真的了解我吗？ 从泰安殿起，我便知道你心性坚韧笔直，善断典狱。你与姚熙的婚事，你当真以为我是仗义执言？你这样的能臣、直臣，谁不想费尽心思笼络？通州之行，你不是说我事事都有成算吗？那是因为我知道，只要有你护在我的左右，我便能高枕无忧。够了！